欢迎您来和我们一起分享圣依纳爵的灵修治愈。11月9日，若为深思熟虑，就做出可撤回的抉择，一旦悔悟，就应以善良生活及热诚行为做弥补。生活中许多时候需要做选择，有些无关紧要，有些重要的则会影响未来的生活，尤其是个人的身份或职业。这是为什么有些修会会士在发愿前，或有些人在接受重要职务前，会去做一个月神操，目的就是希望透过祈祷、分辨，在神操的动力下找到天主的旨意。对于那些已经做了选择而无法改变者，圣依纳爵给予的建议是从改善自己的生活和地位着手。这句自语说，未经深思熟虑就打退堂鼓，此举虽然合法，然而一旦后悔这么做时，就应该以善生和热行来弥补其错误的选择。换句话说，你没有好好的考虑选择的内容就轻易放弃，虽然这是合法，也是个人的自由，如果没有违反天主的旨意，但是后来看清楚了，后悔自己当初没有好好的考虑，你做出坏的而不是好的决定，那么就不要再糟蹋自己的生命，而要以良好的生活多多帮助别人，为他人服务，来补偿这个错误的选择。就如年轻的时候没有好好用功念书，后来发现自己的错误并且后悔，那么就要加倍的用功进修，这就是悔改，从善如流。在信仰上，是以前自己没有聆听天主，现在才发现天主对我的爱，就好好用天主给我的恩宠，要加倍的热心跟随耶稣，努力活出爱人如己，而不是往回看，活在懊恼中。因此在信仰上要撤回一个已经做的决定前，必须先好好的考虑。可是既然做了决定，后来发现后悔这个选择，就要用热心的行为来补偿这个错误的选择，不要因为自己已经做了就无所谓，你要为这个补偿，而且要做得更好。